在我们的口雷达，屏东市长钟春敏头戴可爱的熊耳朵，带领热烈把一只只泰迪熊放入大熊怀中，也代表着2024热带农业博览会正式开幕。2024热带农业博览会以萌泰迪由屏东为主轴，立体彩绘稻田中泰迪熊野餐日，打造欧风乡村氛围。今年呢，我们除了原来的厂区之外，我们也跟农科来合作，除了原来的物产馆，我们把它规划为物产王国，另外在农科的梦蝶湖，我们是冒险森林，另外在风和馆的部分是田野的飨宴。来自鹿儿岛的歌谣演唱搭配山味线演奏，让开幕现场有浓浓东洋风。今年热博更加入异国风味日本道之一主题，县长钟春敏现场体验顶传统饭锅的锅盖祈福，成功了。县长边走边逛还化身观光大使，另外更推荐今年游客能更亲近彩绘稻田。今年我们做了一个小小的突破，就是让大家能够更亲近友善这个彩绘稻田，不只是在上面看拍完美照，还可以走在稻田的旁边，跟着我们的泰迪熊绕我们的彩绘稻田。屏东热带农业博览会展期从2月3号到3月3号，超萌的泰迪熊要在春节期间带领游客们一起更认识农业，共同感受屏东的绿意之美。美食转分享廖锦雄，屏东报道。右手边也帮我看一下，右手边也看一下啊、哦！欢迎大家。